一辆重型卡车突然陷入破碎的冰面，司机急忙叫前面的卡车开始拉，可他突然感到脚下一紧，只见左脚已经被钢丝绳死死缠住，原来是刚刚绑牵引绳的时候大意了。他赶紧拿起铁棍想要解开，可冰面突然再次破裂，而绳子的两边都拴有重型卡车，绷直的牵引绳把司机的左脚瞬间扯断，卡车的大半个车身已经陷入冰火，巨大的重量使前面的卡车不断后退，即使把油门踩到油箱里，也阻止不了下沉的卡车，因为这湿滑的冰面根本没有任何抓地力，而此时的卡车还在不断的下沉，老黑也被慢慢拉了下去，转眼间就只剩下车头露在外面，如果这样下去，另外两辆卡车也会被拖入冰湖。前面的女司机急忙下车查看，只见老黑已经被拖入冰湖，他的下面则悬挂着整个卡车，现在唯一的办法就是割掉绳索，这也就意味着老黑会送命，眼看卡车已经到达了边缘，为了避免更大的事故，老黑也只能牺牲自己。等到其他人赶到时，老黑已经沉入了冰冷的湖水里，可现在还不是伤心的时候，因为完整的冰面被破坏，两辆卡车停在同一个地方，受力不均使得破碎的冰面正在逐步扩散，此时经验丰富的强哥突然意识到，这种连续的破裂会引起连锁反应，可能会持续几十公里，来不及解释了，必须赶紧上车，还没来得及解开牵引绳，两辆车就迅速驶离这片区域，冰面的裂纹正在加快，他们只能加大油门，可前方因为震动形成了压力波，而身后裂开的冰层又近在咫尺，强哥他们纷纷打开车门，准备万不得已时跳车保命，而此时的强哥发现前方有一片雪泥床，为了安全起见，他们再次关上了车门，然而就在经过雪泥床的时候，车辆由于打滑彻底失去了控制，好在并没有人员伤亡，可破碎的冰面正在步步紧逼，就在大家以为要饮恨西北时，冰面突然停止了碎裂，原来是卡车侧翻后重量均匀分布在冰面上，而不是集中在轮胎，使得他们捡回一条命，然而时间已经不多了，他们必须尽快将卡车扶正继续前行，可就在强哥修车时，卷毛突然把强哥叫到一旁，因为他觉得这次事故并不是意外，原来就在不久前一个矿场发生爆炸，几十名工人被困井下，他们是临时组成的救援队伍，而卡车里拉的是急需使用的救援设备，只要设备安全到达，公司就会开出20万美金的酬劳，如果有人死亡，那么酬劳自然就分摊到其他人身上，而小美刚刚从监狱里出来，卷毛因此怀疑小美，认为是他故意将老黑的卡车动了手脚，为的就是分摊队友的酬劳，甚至亲眼看见他在老黑的油箱里加水，而小美却当场否认，他此行的目的只是为了被困在矿井里的哥哥，可由于强哥对小美不够了解，于是就轻信了卷毛的话，情急之下的小美掏出手枪，却被强哥的弟弟当场缴械，随后几人利用绞盘将卡车扶正，准备继续上路，可就在强哥兄弟二人检查设备时，卷毛却突然把门锁上，并且把所有物资全部拿走，知道真相的小美想要反抗，可一拳就被卷毛打晕，在强哥的车底放下炸药后，卷毛带着小美扬长而去，车厢里的两兄弟用钢管打掉了空调外机，在炸药即将爆炸的一瞬间，强哥把他扔了出去，而卷毛就停在不远处，看见炸药爆炸之后才放心的离去，兄弟俩虽然侥幸逃过一劫，但剧烈的爆炸使得冰面再一次裂开，卡车头陷了进去，他们立即开始抢救，在冰面上打一个洞，把一根钢管插进去，然后卸下集装箱，用牵引绳拉住车头，强哥进入驾驶室猛踩油门，可就在车头即将拉上来的一瞬间，绞盘突然崩断，弟弟差点被砸到，强哥意识到不对，然而等他上前查看时，发现集装箱和弟弟一同掉进了冰冷的水里，强哥立即跳入水里实施救援，没过多久，弟弟被成功救起，可他已经陷入昏迷，强哥立即在车里做心肺复苏，最终将弟弟从鬼门关救了回来，此时的强哥终于想通，卷毛为什么要杀他们，唯一的原因就是矿业公司想阻止救援，而矿井里有几十条生命，强哥必须去救，此时的卷毛已经跟老板会合，为了确保万无一失，老板示意卷毛制造一场意外，将知情的小美灭口，原来这一切都是矿场老板的阴谋，为了能开采到更多的矿石，老板让工人到甲烷含量高的地方去开采，并且还买通了几个工人，关闭了甲烷测量的仪器，谁知发生了意外，导致里面的工人被困，这件事情引起了高层的关注，如果公之于众，老板就不能继续开采矿石，所以他想阻止救援，将真相埋藏于矿井中，卷毛把车开到半山腰，再把小美放到驾驶位，趁卷毛不注意，小美突然拿灭火器砸向卷毛，接着一脚把他踹了下去，小美立刻开车逃跑，殊不知卷毛抓住了卡车底盘，一把扯掉了油箱上的油管，卡车不停地漏油，很快就因为燃油不足停了下来，而卷毛开着另一辆车追了上来，小美只能殊死一搏，关键时刻强哥开着卡车急速驶来，卷毛想要逃跑，可为时已晚，被强哥撞下了山坡，谁知卷毛不仅没有死，
还在路边捡到一辆雪橇，带着炸药一路来到山顶，确定强哥几人的位置后，把炸药埋进雪里，准备制造一场雪崩。随着一声爆炸响起，雪崩也即将来临，强哥几人立即上车，一脚地板油快速驶离，强哥顺利进入安全地带，而小美的车却被雪崩砸中。强哥急忙上前查看，看见树枝扎进了小美的体内，不过并没有伤到要害。强哥拔出树枝，简单的包扎好伤口后，继续前往矿井。卷毛随即赶到，发现他们已不见踪影，开着车头便追了上去，很快就在结冰的湖面追上了强哥。卷毛在后面连续碰撞，强哥把驾驶位交给弟弟，然后爬到车厢的连接处，对着卷毛扣动扳机，但都被对方一一躲过，子弹已经打完，强哥只能冒险爬到卷毛的车上。两人在车里打成一团，前方出现压力波，强哥一拳打倒了卷毛，然后跳下车，卷毛跟随着车头坠入了冰。而另一边的卡车被吊桥拦住了去路，卡车的重量已经超过了吊桥的承重，而小美却表示可以过，于是换到了驾驶位。然而当他们走到一半时，轮胎突然打滑，弟弟立即下车铺防滑垫，但每次只能前进一点，桥上的绳索开始断裂，千钧一发之际，卡车顺利驶离桥面。然而就在他们下车等待强哥时，卡车突然往后退，小美立即上车踩住刹车，弟弟关上铁门，可锁扣怎么都扣不上，虽然最后成功扣上，但弟弟也被挤在了里面。小美利用防滑垫将卡车往前开，等到强哥赶来的时候，弟弟已经停止了呼吸。就在矿场老板以为他们已经被卷毛干掉，准备让他们放弃救援时，强哥带着救援设备及时赶到，工人立马按下警报。老板看到这一幕瞬间傻眼，工作人员急忙组织救援，几十名矿工被成功救出，矿场的老板也受到了法律的制裁。强哥完成了弟弟的梦想，买了一辆自己的卡车，跟小美过上了没羞没臊的生活。影片到此结束，感谢大家的关注，我们下期见。